好，那么接下来这个问题也是一位朋友留言给你哈，想问一下关于狗狗的。他说他们家狗狗常常咳嗽。每次他抱着它的时候呀，他就把这个狗狗躺在他身上哈，然后呢，他就感觉说那个狗狗就会突然出现出，就是感觉自己要噎到了，感觉出不出来气，要打喷嚏或者咳嗽。他想说这是什么原因呢？好像也没有生病，也没有感冒，每次我一抱它，它就要咳嗽打喷嚏，是因为知识不对吗？不是，我觉得它这个两种原因哈，比如说本身是不是主人擦过香的香水，狗狗对那个香水味过敏，或者对，或者是说狗狗对家里的环境过敏。如果是说它不严重的话，等一下就好了的话没关系，如果严重的话，一定要建议它看医生。再一个是他讲狗狗咳嗽，所以说我也想提醒一下那个听众朋友，现在夏天和冬天的时候是狗狗特别容易感冒的时候，所以说狗狗感冒是什么症状呢？像人一样打喷嚏、流鼻涕，有的时候还干呕，有的时候你可以看到它的有鼻水出来。狗狗如果是说你听着狗狗有两种声音，一种是这样像人咳嗽一样，这样是感冒，可能要cough，或者是说有是干呕的情况下，它也很有可能是感冒。但是你要先确定哈，它干呕的情况下不是有东西卡住的喉咙。通常来讲，我建议狗狗是打全所有预防针的。有一个流感疫苗是找你自己的兽医去打的，是呀。所以狗狗也有流感疫苗，一到了季节性的时候。对，它每年都有例行的针，3联呐、6联呐、流感疫苗啊，最好都打。每年都要打，不是说一年打了以后就一劳永逸吗？不是。狗狗最重要的那个疫苗呢，叫 Rabies 狂犬疫苗。那个呢是大约在狗狗5、6个月的时候，对，打第一针狂犬疫苗之后呢，是打完第一次狂犬疫苗以后呢，是隔1年以后再打第2次狂犬疫苗，之后就是3年一打狂犬疫苗。美国有法律规定，狂犬疫苗是我们必须打的，但是其他的那些流感疫苗啊、3联呐、6联呐是你自己要打的。但是狂犬疫苗，我提醒听众朋友们，一定要检查你的狗，不能缺针，那个会给你带来麻烦的。我们家养狗，我才第一次知道说这个狂犬疫苗不是打完了以后就不用打了，还是要打这么多针。谢谢，太好的这个资讯了哈，谢谢利亚，谢谢你给我们的资讯。